六十年老字号的传统面店，提供亲民的在地美食。虽然格局细小，也没有华美的装潢，但十分贴近在地生活。其中绝对不能错过招牌云吞面，面条采用以竹竿压制而成的手打竹升面，爽口且极有嚼劲。云吞也就是馄饨，里面有海虾和肉馅，嚼起来相当扎实。由于是当天现做，更是鲜味十足。如果不喜欢细面，可以点一个云吞鸡肠捞粗，类似干面，用的却是粗面，拌以特制酱油，酌量加点店家提供的辣酱，双管齐下，适合喜欢口味浓郁的你。